体会佛陀的大慈悲，就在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菩提系列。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各位大德，我们这个单元在继续介绍善财童子五十三参里面的第四十参释迦瞿婆女。那在这位善知识还没有开始之前呢，因为善财童子啊，他在寻访这位善知识的时候呢，他是来到了迦毗罗城。那么在这个城里呢，有一个菩萨集会普现法界光明讲堂。那在这里呢，就有一位无忧德神。啊，这位无忧德神呢，看到善财童子呢，就非常的赞叹欢喜。他看到善财童子的种种的这种功德，他种种的修行啊，他种种的这种菩萨的这种愿力，所以呢，他可以说呢，好像看到善财童子的种种的境界，所以他乃至呢可以啊遇见善财童子啊，就要证到像佛一样的这种智慧，诸相庄严美妙啊，所以呢，他在赞叹善财童子的这样的内容里面呢，也让我们看到善财童子呢，他的菩萨境界呢，已经是非常的啊深妙啊，非常的深，非常的妙。所以呢，他赞叹的啊最究竟的呢，也可以说他赞叹善财童子不久当入诸佛如来甚深解脱。那这个是我们上一个单元介绍到这里了啊，就等于是说他预知善财童子啊啊，他现在已经是大菩萨了，也等于就要快成佛了。啊，所以才能够入诸佛如来甚深解脱嘛，啊，那我们这个单元呢，就要从这里再继续介绍。那我们先称佛号跟赞经记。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所以下面呢，他无忧得神，那么他赞叹善财童子有这么大的这种菩萨功德力啊，啊，那也就要入诸佛如来甚深解脱了。那么他下面呢，他就反问一句，他说何以故？为什么他可以赞叹善财童子这么多的这种修行功德境界？他说见善知识亲近供养，听受其教啊，意念修行不懈不退，无忧无悔，无有障碍，摩及摩明，不能为难，不久当成无上果故。所以这个部分呢，就等于是啊，这位无忧得神呢，他啊，就是还要再强调了，所以他自己问一个说何以故，然后呢他再解释，就等于是自问自答。所以他这样子的问呢，实际上是要让听闻者啊更加的了解其中的这种啊
微妙的地方啊。那就是说，为什么善财童子可以得到这一些的这种啊菩萨功德力啊，就快要入佛的境界呢？所以他呢的这个何以故呢，应该是属于说，为什么善财童子今天可以证到这样的境界，是这样啊。那他就说，因为呢善财童子啊，他亲自啊去亲近善知识，供养善知识，是这样。所以要到善知识的身边去亲近供养，那是很重要的啊。啊，我们在他的身边，我们才能够感受一个善知识啊，他的氛围，他的这种啊这种教化，然后还要去啊供养啊。那这种供养呢，当然我们在经文里面啊看到善财童子的供养呢是非常的恭敬，然后呢啊非常的受教，然后呢能够很谦虚的请问啊，然后呢就是在思维学习，对不对？所以这个供养呢本身就等于是说，我们的心是很恭敬要来学习的啊，要来请教佛这个善知识的教导的，这样的供养啊，能够虚心受教。啊，不是我们现在说啊，供养就是包个红包啊，就叫这个供养啊，不是只有物质性的，而是我们的心真正对善知识起恭敬心，看到善知识的这种啊，他们的德啊，他们的修行是要这样的，那那种的心呢，才是真正的供养啊。所以在《法华经》里面呢，啊，就是这个。应该是属于啊，这个是药王菩萨品，药王菩萨本事品啊，啊，药王菩萨本事品第二十五品啊，啊，药王菩萨呢，他说是真精进，是真供养，是真精进，是真如法供养，是这样啊。我说哦，如果我们真的能够如佛所教导的如法去修行，那这个是真供养。所以这个供养就等于是我们的心的尊重，然后我们心对佛对法的尊重，然后能够真正的如法去修行啊，这就供养。所以如果说啊，我们见到佛，我们说哎呀，我们真的是供养啊，就是啊，真的是佛教导的，我们都有在修行，那佛也就一看就看到了哎，这个是有修行的啊，有真的是在受教，这样是真的供养啊。所以我们起恭敬心，然后呢啊，对法也能够如法啊来修行啊，那这个是真的是供养。所以在这里呢啊，能够以这位啊，就是无忧德神呐、啊，他啊，就是让我们知道说，善财童子为什么他可以证到这样。也就是善财童子呢，他到每一位善知识的地方呢，他真正的啊谦虚请问受教啊亲近，然后呢如法修行，叫他的真供养啊。所以听受其教，就是听每一位的善知识的教导，每一位善知识都教导善财童子他的本修法门，他的真正的解脱法门啊。每一位善知识都有他自己独特的这个法门啊，然后呢他能够意念修行啊，所以都是心心念念在这个法上面如法修行啊，不懈不退，非常的精进，没有退转啊，啊，无忧无悔啊，也没有忧伤啊，没有这个后悔啊，就是心里呢没有反复无常的这一些的这种变化啊，就是一心一意要向法，是这样啊。所以无有障碍，所以呢他一个人呢、啊、自己这样子一位善知识的参学啊，啊，他外面没有障碍，里面心里也没有自己的这一些忧悲苦恼的障碍啊。所以说魔即魔明，不能为难啊。我们说的魔啊，有外魔有内魔，那内魔就是我们自己的贪嗔痴烦恼啊，
所以有的人呢，啊，他闻法了，然后能够亲近善知识啊，可是呢，他也会退转，因为他自己想东想西，他想到，哎呀，我这样不行了，哎呀，那我应该要做什么？哎呀，那我应该啊去哪里啊才比较好啊？啊，就心里想很多啊，我自己想，啊，就，啊，就离开了。那外魔呢？啊，就是我们啊碰到的这些的障碍啊，不管人家讲的话啊，或是碰到什么事情啊，啊，那我们就想，哎呀，这个事情啊，我没办法面对啊，啊，所以呢，他要换个环境。那我们知道这个世间呐，去到哪里都有问题，没有一个地方没问题，这叫做世间呐。如果是有地方没有问题的，那就是极乐世界，那就是没有问题的。这世间就是苦乐都有，啊，那没有一个地方是没有问题的，啊，一定会有让我们烦恼的。那还有的人啊，跟我们是啊冤亲债主，他特别要来阻止我们的。啊，那还有这个世间还有魔王哎，啊，因为他就是要有他的子民啊，所以他也不愿意有人去修行啊，啊，尤其是要觉悟的，哇，要成佛的，那就是脱离这个魔掌，所以他就是百般要为难啊，那障碍是这样啊，所以我们就要知道学佛要有智慧呢。我们也是要从这个里面看得到，啊，碰到的这些的困难，我们怎么样子去安定我们的心，啊，然后呢，我们培养这个力量，啊，能够不受这一些的困难的这种障碍，阻止我们学佛是这样，啊，所以呢，善财童子就是这个样子，啊，他是大精进的修行者，啊，所以呢，他有这一些的这种。非常啊，为世间所没有的这种勇猛精进力啊，啊，所以不久当成无上果故，是这样。所以后面的这一段呢，就是表示善财童子的特殊的求法的这种勇猛精进力啊，那他能够亲近诸位善知识而受教，然后呢如法修行，是这样啊。那下面呢就。善财童子回答了，啊，就是等于是前面的无忧德神呢，他赞叹善财童子这么多啊，啊，等于是一位啊，这个大长者啊，啊，看到这个啊非常聪明而且呢努力用功的啊的修行人呐，啊，他呢能够就是没有啊这种啊掩埋的啊，就是完全呢。就是赞叹出来，啊，他没有保留的赞叹，啊，这是无忧得神，所以他也是会赞叹嘛，啊，所以我们要学习啊，我们看到人呢赞叹，我们要赞叹真的，啊，要赞叹人家的真正的好处，我们要看得到，啊，还要会赞叹，是这样啊。那这个时候，善财童子听到这位无忧得神这么多的赞叹的话，啊，那。他怎么回答呢？我们要知道啊，啊，一个会赞叹，一个也要会回答啊。那我们的话，我们说啊，没有啦，没有啦，我没有这么好啦，不好意思啦，我们大概平常都是这样讲啦，对不对？哎，你看站在童子要怎么说呢？他说：“圣者啊，啊，这位无忧得神也是一位圣者啊，还是啊，也是有修行的啊，啊，所以我们要知道啊，神呐、啊。”啊，他也是善神，啊，那他人们也都是在修行，啊，只是每一位呢，他们所守的这个世间的这种岗位不一样啊，所以他就啊跟这位无忧得神说：“圣者啊，如相所说，如相呢，就是你刚刚，啊，你刚刚所说的啦，那怎么样呢？愿我皆得，啊，我也希望我都能够得到这样子，是吧？那多好哎。”所以人家说：“哎呀，你好有智慧。”哎呀，谢谢，我也希望我有智慧啊。那这样不是很好吗？啊，一个会赞叹，一个会回答，是吧？所以这个就有智慧了，啊。所以呢，在世间法里面，我们要学习啊，真正能够啊说应该说的话，说啊适当的话，是这样啊。我们做应该做的事情，做适当的事情，啊，那这样子呢，有威仪，又得体，又如法，是这样啊，不是很好吗？
这就智慧了。经文里面所教导我们的啊，就是在这个维系的地方啊，啊，所以善财童子呢，他回答啊说：“愿我皆得啊！啊，你说我要啊，就要快到啊，以实立志啊，来啊，光明我的心呐、啊，我能够啊，游诸世间，度化众生呐、啊，我不久都要得到普见是三世一切诸佛啊。”啊，听诸佛说法啦，也当入诸佛如来甚深解脱啦。那这些呢，我也希望我真的都能够得到啊，愿我皆得啊，啊，所以很老实啊，啊，也没有夸张，啊，真的是这样，因为他所求就是这样啊，啊，非常的得体啊，所以呢，他又告诉无忧得神，啊，说圣者，我愿一切众生习诸热闹。所以这个时候呢，善财童子就表白啊，他为什么要这样子的参访求访啊？那、啊、他主要的就是他的愿望呢，他发的愿就是希望一切众生都能够啊去除诸热恼啊，离诸恶业。热恼是我们心里的这些贪嗔痴烦恼，真的有贪嗔痴烦恼，我们的心里啊。永远都是在忧悲苦恼，我们心里不安呢，那是热闹啊，就好像心里呢就是一把火这样啊，在那里呢，哇，就不安，然后躁动，然后就是啊，非常冲动的要去做什么事情，这样就热闹啊，心里没有办法安定啊，所以呢，善财童子呢，他跟无忧得神啊，他说。我愿望一切众生呢、啊，都能够啊，习就是消灭啊，诸热恼，离诸恶业，就是没有热恼呢，他们的身口意三业呢，就不会做错。那这样的时候呢，就不会有恶业啦。这个恶业呢，就是不好的行为。这个业啊，就是行为啊，我们有任何的举动。就叫做业，啊，那我们众生的业呢，就是从身体，啊，我们的身体手啦、脚啦，对不对？啊，这个眼色，脸色也是啊。有的人骂人呢，是还没有用口骂哎，脸色一摆出来，你就知道他在骂我，就是啊，对不对？哎呀，他的脸色真难看。好凶哦，还没讲话呀，你就知道他在不高兴了啊。所以呢，这个啊，就是恶业呢，从我们的身、还有口啊，还有这个意、身口意，就是我们的心念是这样啊，所造出来的，那就是它的核心就是我们的心呐、啊。我们的心起恶念的时候，啊，那么我们呢，身体显现出来的身业，然后口讲出来的是口业，啊，心里造作的这些的恶念是意业，是这样啊。所以呢，善财童子啊，他就愿呢，就是希望众生呢都能够啊消除诸热恼，还要呢离开这一些身口意三业的恶业。那积极的呢，要能够生诸安乐，就是生安乐、心安乐，啊，就是身呢不会造这一些恶业啊，啊，那身体呢就不会有不好的这一些的这种火爆，那就会怎么样，少病少恼，啊，就比较少生病哎。我一个人很容易生病，这个生气的话啊，这身体也常常有问题啊，在那里痛这里痛是这样。因为他自己本身就是喜欢啊骂人啊，那有这样的这种啊过程，就常常身体也会不舒服，是这样啊。那心安乐啊，心呢就没有这些的这种躁动啊，所以能够修诸净行，所以这个时候的这个行为啊啊，就是都是清净的啊，那乃至能够利益众生的行为是这样。然后他又告诉。这个无忧得神啊，说圣者，一切众生起诸烦恼，造诸恶业，堕诸恶趣，若身若心，恒受处毒，
菩萨见已，心生忧恼。哦，这里呢，他就讲出他的这种心，啊，这个啊感受。为什么呢？因为他要让众生能够消除热恼，离诸恶业啊。那为什么呢？因为他是看到一切众生如果有诸烦恼的话，那么他们造恶业就会堕到恶去，所以他看到众生现在所做的恶就会受到的恶报啊，而啊受到身或心的这种苦毒，就是苦毒啦，那受苦受毒就是受到这种恶趣的这种苦跟啊这种毒。那这个时候呢，菩萨见已心生忧恼，就是菩萨呢看到众生因为造恶业而受到恶报的时候呢，他的心啊就起忧恼。所以菩萨呢是怎么样，不是自己的贪嗔痴烦恼而忧恼，而是众生的苦而生忧恼，是这样啊。啊，所以呢我们也知道这个众生跟菩萨的差别啊，众生呢是自己不愿意苦，可是呢看到别人苦可能会生欢喜心哦，说哦你看他受到恶报了，他心里好像啊就是有这样子的啊颠倒的这种想法啊。那菩萨就不是了，菩萨他就啊看不得众生的苦，他不忍众生苦了啊，所以一切的众生呢有苦的时候他的心也苦啊，所以呢他告诉无忧得神说，圣者啊，这样子的菩萨的心啊不忍众生受苦呢就好像是什么，所以用譬如譬喻啊，譬喻就是用比较的啊比拟的一个事件来说明他刚刚说的道理啊。他用什么来做譬喻呢？他说好像有人啊，好像有一个人，他唯有一子，只有一个孩子啊，现在都是只有一个孩子，一子化啊，他只有一子啊。那如果只有一子的话呢啊，当然是最宝贝的啦啊。那他怎么样，爱念情志啊，所以他对这个孩子呢特别的宠爱，特别的啊想念，而且呢他把他自己的感情都放在这个孩子身上，叫做爱念情志啊。情志的意思说他的感情都放在这个身上，这个孩子身上，就志在这个孩子身上啊。结果呢忽见被人割截肢体，结果呢他这个最啊宠爱的宝贝的一个独子啊，结果呢他这样子的宠爱啊，结果呢忽然呢有一天呢、啊、被人家割截肢体啊，被人家砍了一个手啊，或是砍了一个脚啊，啊伤到了他的这个身体啊。那这个时候呢这个人呢、啊、他要不要很心痛啊，他当然呢其心痛切啊，不能自安。所以他的孩子受伤啊，他就好像是自己受伤一样啊，所以呢其心痛切不能自安呢、啊。啊，就是我们看到世间的父母啊，啊，那个为孩子的心呐、啊，哇，那个孩子有什么这种啊，什么病痛啊，那父母最焦急是吧？啊，哇，这个简直是，你看有的是半夜啊，如果孩子发烧啊，那半夜那个父母都要抱着赶快去冲到医院急诊啊，这样子，对，啊，所以呢。我就是以这个孩子的心啊来譬喻父母。那这个时候是善财童子啊用这个譬喻啊来譬喻说，菩萨看到众生的这个苦啊啊不忍的心，就好像是啊父母看到独生子身体受到伤害这样的心一样，他的心呢啊是非常的痛苦，然后非常的不安。所以呢善财童子告诉无忧得神说，菩萨摩诃萨亦复如是啊，啊就是大菩萨呢他们也是这个样子，是怎么样呢，是见诸众生以烦恼业
堕三恶趣，受种种苦，心大忧恼。啊，这个部分呢，就是说，大菩萨呢，也跟啊世间的父母啊，看到自己的独生子受伤的痛苦一样，他是看到什么？看到一切众生啊。所以菩萨呢，是以一切众生为他的孩子一样。啊，那我们世间的人是自己的孩子才是孩子，别人的孩子就不是自己的孩子，那个心都不一样啊。啊，那菩萨就不是啊，他是一切的众生都是他的孩子。啊，所以他当看到诸众生，一切的众生呢，都是贪嗔痴，啊，所有的这一些的恶业，啊，以贪嗔痴的烦恼为啊，他造业的这种因呐，而堕三恶趣，堕到地狱恶鬼畜生，啊，那为什么不说天跟人呢？因为天跟人呢，至少呢，啊，他是六道里面呢是善道，啊，那他的苦呢，是不是那么绝对性的？因为天跟人呢，天也还在享乐，啊，那他的苦是因为当他的享乐的这种报啊，这种福报尽的时候，他才开始堕落。那那个部分呢，就要靠修行了，啊，那众生三恶趣的这种苦呢，如果没有去把它拔度出来啊，啊，他那个苦就没有啊这么容易说自己可以看得到，因为三恶道的苦呢，几乎是被逼迫的啊。那我们人的苦啊，天的苦，大部分都是我们自己在善恶之间自己没有办法抉择，好像还有一个选择的这种机会。那地狱恶鬼畜生的众生，他没有办法选择了，他堕到地狱的时候就苦好几劫啊，这样啊。那畜生的苦啊，那真的要有一个清醒的这种观念都不容易啊，啊，所以呢，特别用善恶去啊来形容这种苦呢，是真的很苦，然后呢，也真的需要啊外在的这样子的这种啊解救。所以呢，当大菩萨看到这些受苦的众生呢，他会心大忧恼啊。所以我们看这个句子呢，就要知道说啊，他这边是菩萨摩诃萨亦复如是，亦复如是就是像刚刚的这样的啊，这个啊独子受苦的这个父母一样。啊，那他看到的诸众生以烦恼业堕三恶趣，受种种苦，啊，而心大忧恼，是这样，啊，所以心大忧恼的主持是大菩萨，是大菩萨会心大忧恼，那他所看到的是众生在受苦，那他的心就会忧恼，啊，那还有呢？这些大菩萨呢，若见众生起身与意三种善业，生天人趣，受身心乐，菩萨尔时生大欢喜。所以这个部分呢，就有一个对照啊，就是说，如果众生呢是造恶业而堕到三恶趣呢，菩萨就会啊痛苦。那如果是众生呢，至少呢能够修三业啊，身口意三业的善业的时候，那有得到这样的福报功德力啊，那升到天或者是人去而受身心乐，那这个时候就是说他能够升在六道的善道天或人啊，那在天或人里面呢，他还可以受身心乐，那至少就是说，他做人的话，他一直都在善，做善事。那这样的话，他就一直受身心乐。那如果说做人他还在造恶，那他也不知道怎么样去行善，那这个时候他还是在苦。所以这个部分还有一个条件性啊，啊，那生在天，生在人。啊，他都还可以在行善得到身心乐的，那么这个时候呢，菩萨呢就生大欢喜，是这样啊。所以这个部分呢，啊，我们就知道是善财童子啊，他告诉
这位啊无忧得神啊，他就说啊，你谢谢你这样子赞叹我啊，我也希望你所赞叹的呢我真的都能够证到。因为为什么呢？因为他不忍众生苦，他希望能够让众生都能够啊没有贪嗔痴烦恼，而且呢都能够不造恶业，对不对？然后他就譬喻，为什么呢？啊，如果大菩萨呢，他看到众生呢，啊，他就是有烦恼啊、受苦啊、堕到三恶道、恶道啊，那么他们就会难过。所以这个时候呢，就表示说，善财童子呢，他所发愿要修学的就是大菩萨行，是这样啊。所以他下面说：“何以故？”那这个地方呢，就是为什么大菩萨看到众生受苦啊？啊，他会难过痛苦，那看到众生得到乐他就会高兴呢。啊，他说菩萨不自为故求一切智，菩萨呢要求一切智啊，不为自己，是这样。所以我们常常说啊，如果我们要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我们要求一切法呢，不为自己而求，要为一切众生而求，是这样。要让我们有这种能力能够利益众生离苦得乐，要能够利益一切众生而求这个法，是这样啊。所以我们每一次要啊求法，要啊修法的时候，我们都要想啊，我要修这个法是要利益一切众生。那用这样的方式呢，实际上呢，我们自己本身也可以去除我们自己的这种我执我见，就消除很多我们自己的这种贪嗔痴烦恼。既然我们要去修学啊，这个法呢，都是为了利益众生，那我们还要跟一切众生来争执吗？是不是？我们如果有所证、有所得的时候，我们也不是都要去利益我们现在的这一些冤亲债主吗？啊，是这样啊。所以这个地方呢，是善财童子呢，他就说。啊，因为菩萨呢，不是自啊，不自为这个地方呢，不自为故，那实际上也就是说不为自己故，啊，那经文说不自为故，啊，那求一切智，啊，不自为也就是说不为自己，是这样，啊，求一切智也就是佛智，那不贪生死诸欲快乐。啊，所以菩萨呢不贪生死诸欲快乐，为什么呢？这里用生死来譬喻这个欲，不贪求会让我们堕落啊，有生死轮转的这种欲望的乐，看见吗？所以这个欲是生死来修饰诸欲，是这样。所以说不是说不贪生死啊，不是这样啊，是说。不贪生死啊轮回的诸欲的快乐。所以说我们要求的快乐是究竟的乐，是没有痛苦轮回生死的乐，是这样。如果说我们为了自己的贪嗔痴而去求的快乐呢，那这个里面呢我们就有这种造这种业贪嗔痴的这种恶业的成分，那这种乐本身呢是会让我们再有这种生死轮回的，是这样。因为这个里面我们只是依照我们自己的这种喜怒哀乐去啊贪求的这个快乐，那这个快乐它有执着性啊，让我们呢会想要呢，就是说啊一直在去追求，然后让我们呢就看不到我们自己的心的这种清净，看不到我们心里能够看到诸法实相的智慧，是这样吗？啊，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啊没有办法啊真正去啊出离这样的痛苦。所以善财童子呢，啊他在这里啊这一篇里面啊第四十参里面啊，啊前面这一段呢，就等于是。先是啊，这位无忧得神呐、啊，赞叹善财童子，就表示善财童子呢，他已经啊，这个境界很高了。然后现在呢，他又告诉这个无忧得神的这个内容，就表示说他的这种菩萨行的这种
啊，自信心呐、啊，信心呢、啊、是非常的坚固了，而且呢，他要度化众生的这个心愿呢、啊，他自己本身呢也是趋于成熟了，啊，所以他就等于是这样，他也在说法了，啊，他就告诉这个无忧得神呢、啊，啊，所以要能够看到大菩萨啊，为什么啊，就是不忍众生苦。而且呢，是要看到众生有这种生到善趣，而且有身心快乐呢，他就欢喜啊。因为菩萨呢，不为自己而求佛的一切智，也不会贪求啊这种有让我们轮回生死的这种诸欲啊欲望的快乐，而且呢，菩萨呢不随想导。啊，就是没有颠倒想，不随想导，就是随着我们的心念，这个想呢，是我们的种种的心理的意念妄想，而导，而颠倒，是这样，啊，而我有时候这样的话，我们有时候要问问自己啊，我们有一些念头起来哦，不要相信，哎，我们的心念呐、啊，都是我们过去的习性。所以有这种想法，我们要观察一下，哎，这个念头有这个念头哦，我是不是真的要照这样子来做？如果有这个念头，它不好的，我们就会开始紧张啊，我们开始会好像烦恼了、啊，那我们就不要随这个念头去做这种事情，对不对？所以我们自己本身要有这种安定的这种啊程度的时候呢。我们就更看得到我们自己的心性，然后呢，看到的时候，我们又能够把它安定下来。所以等于是说，我们的智慧跟我们的安定的能力呢，互相增长。啊，我们又安定，就更看得清楚自己，然后看得清楚，我们不随着我们的心念的颠倒而去，啊，实行这些不好的这些行为啊，那我们的心又更加安定。那更加安定又更看得清楚，是这样啊，所以不随想导，不随我们众生的啊这一些的这种意念妄想导，所以这个部分呢，实际上也等于是禅修的部分了。我们看得到自己的念头了，对不对？所以四念处里面的说啊，这个身受心法啊，身念处、受念处、心念处。法念处，所以能够看到自己的心念就是法念处了啦。我们身念处先处习安定自己的心，然后呢，我们自己的心的感受我们都能够清楚啊，然后我们自己的念头啊，心的起伏，哎，都能够看得到。这些都是修行的内容，这是禅修的内容啊啊！而且呢，它不随想导，不随见导，我们的知见。知见就是我们的观念、啊、我们过去的习性，我们自己本身可能受的教育，我们可能受的一些啊训练，那些都不是一定的究竟解脱的方法啊。那如果说世间的人啊，他只知道打猎，那他看到鸟呢，他就想要去射啊，对不对？那现在他哪一天他自己心里呢啊开始呢就是觉悟了。他说：“哎呀，这众生都是有这个佛性的啊，那众生都会痛啊，为什么只为了我自己的习性就要去杀这些众生呢？”啊，他自己觉悟的时候，他就不会再去随说啊、哦，他以前都是习惯的这样的反应。那哪一天啊、哦，他本来开始也放弃了啊，不去射这些众生啊，不去抓这些众生不伤害了，可是哪一天？啊！突然呢，看到鸟，哎，他随手又要拿那个枪起来的时候，哎，他看到这个念头，哎，这个不好，啊，这以前的知见、以前的观念错误的，啊，那一起来了，因为他已经有正确的知见了。那这个时候，错误的知见呢，啊，他就不随这种见导，所以说不随想导，不随见导，不随心导，不随诸结导。啊，不随随眠爱见力转，这个地方呢，就是把不随加在前面，啊，
不随我们众生的这一些的妄想倒啊，不随我们众生的知见倒啊，不随我们众生的心性倒。心呢，就是我们的这些啊，这种心性起伏啊，啊，我们的这些恶心呐、啊，啊，那这一些啊不善的啊的心倒。那诸结也是烦恼，结就是烦恼的意思，因为烦恼呢，就是让我们的心呢，就是啊不开放，所以说有十力使，有十顿使，这个结啊，贪嗔痴烦恼呢不容易去掉，啊，就叫做顿。那力的呢，也就是说我们有这种身见呐、啊、我见呐、啊、我们的这一些的啊邪见呐、啊、这些容易改，可以容易调整。只要我们听闻了，我们一有正确的观念了，我们就改变了。可是贪嗔痴烦恼就不容易啊，贪嗔痴烦恼呢，啊，因为是我们的习性在那个里面，啊，那只是说这些都叫做诸结。啊，睡眠呢也是烦恼，啊，睡眠呢，如果说我们以贪嗔痴为主要的烦恼，啊，那其他的像说我慢啊，啊，懈怠啊，啊，那嗔心这些啊，睡眠啊，就是细小的、微细的烦恼叫睡眠，啊，因为它等于是主要的贪嗔痴在那里，啊，那这些小的烦恼呢，就随着主要的贪嗔痴的烦恼而转，啊，那这些呢也有爱，啊，就是我执，就是爱，啊，我们喜欢的就是爱，啊，见我们的知见，那它会有产生，啊，这种力量，它会牵引我们，啊，所以有的人呢，因为他就是啊想多了，啊，他开始本来是想。然后想多的时候呢，就变成力量了，就一定要去实行了，啊，所以呢，是菩萨啊，他呢就不会啊去求这种生死欲乐的快乐，也不会随着我们众生的颠倒妄想而倒，也不会啊随着我们众生的知见而倒。这个倒呢，就等于是说你完全自己都没有办法自我啊掌握了。没有办法自我做主的审判，啊，分别判断说这个对不对，就，啊，一个念头起来你就随他去了，不就倒了吗？啊，那你的众生的知见，我们本来旧的习性、见解一起来，你就随着他去了，那这个也就倒了，啊，所以我们学佛就是啊，那我们培养了一个啊，看待诸种的。啊，事物诸法的正确的观念的时候，也就是要来修正我们自己的这些习性烦恼，啊，那时候就不倒，那叫不倒翁，真是，啊，那时候众生就倒了，一下就倒了，啊，也不随诸结，啊，随眠爱见力转，所以前面是用倒，后面用转，啊，一样的道理，啊，转的时候就是被他带着走了，啊，而且呢。菩萨呢，不起众生种种乐想，亦不畏着诸禅定乐，啊，那非有障碍疲厌退转住于生死。那这个地方呢，全面都要用否定，啊，就是菩萨呢不起众生种种乐想，就是说菩萨在度化众生呢，他也不会说啊，那他就是执着众生了。他说啊，那我要有众生我才会快乐，要有众生可度我才快乐，也不是这样啊。所以他在度化众生的时候，是因为不忍众生苦而要让众生离苦得乐，而没有起执着啊。那也不畏着，畏呢也就是说他贪着这个味道诸禅定乐，就是菩萨呢他有诸种的禅定三昧啊，可是呢他不会去起这种要啊，就是单在这个禅定的境界里面啊，所以说啊，有一个禅味有没有？我们说啊，就得到啊这个禅的味道，就是啊，我们好像啊，哪一天我们就啊，从我们的这种种种的妄想纷飞的这种心里面呢，我们好像哎，好像体会到说哦，心里能够安定一下，多舒服啊！啊，那就
啊，自己常常要去回味那个境界，那那个就是味啊。可是菩萨呢，他有这样子的深厚的禅定的境界，可是呢，他不会去贪着这个禅定境界啊，所以呢，他也非有障碍，非有疲厌，非有退转啊，而且呢，他不住于生死啊，所以呢，菩萨呢，他就是勇猛精进呐。啊，不怕各种的这些的障碍，啊，而且呢，菩萨是但见众生于诸有中具受无量种种诸苦，起大悲心，以大愿力而普摄受，就等于是说，菩萨呢，他不为了这一些的这种贪着啊，那么也没有这一些的这种妄想、诸结的烦恼的这种牵引啊，那菩萨到底要做什么呢？啊，所以说。菩萨是什么？但见众生于诸有中具受种种啊的无量的苦，而起大悲心。所以说，菩萨要做的事情是什么？就是要生大悲心啊！啊，那他的大悲心是因为什么？是因为众生在诸有中，这个有啊，我们说这个世间基础的三种有，就是欲界，就是欲界的有。还有色界，色界的有，啊，无色界，无色界的有，就是有所存在。那就是说，我们这个众生虽然有分心性上面的这种安定的层次，啊，就是欲望的这种深浅，啊，欲界就是完全就是欲望，啊，那色界呢，它的欲望减低，它的欲望呢，就是能够用禅定呢，把它，啊，就是把它。就是降服一点，没有去除哦，啊，那无色界呢，又就是在一个意识的这种境界，啊，那在这个三有中啊，那实际上都是火灾，对不对？所以呢，在只要在三有啊的这个三界之中啊，它都是有种种的苦，那还是有苦，没有完全解脱了。所以这个时候呢，菩萨。为了这些众生呢，起大悲心，而且呢，发大愿力啊，要去普摄众生，是这样。所以就是说，菩萨不贪着众生的这一些的习气，可是菩萨要什么？要以大悲心为主，是这样啊。所以我们学佛就是要来培养我们的这个大悲心啊。所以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也就是要发这个悲心啊，然后要先去除我们。的这种贪嗔痴烦恼啊，所以前面的部分啊，是我们要先面对的，去除我们的啊贪嗔痴烦恼的部分。那后面呢，就是积极的要我们也能够培养菩萨的真正能够啊看到众生苦而起大悲心，而能够生大愿力而普摄受，是这样。好，那这个部分呢，是我们介绍第四十参啊的。这个释迦瞿婆女，我们还没有到这个啊，释迦瞿婆女的这个部分呢。可是前面因为是无忧得神见到善财童子，那么赞叹他，然后善财童子呢就啊为此这个无忧得神呢啊，就是说他自己本身啊，他就是学习的这个菩萨行看到的这种境界啊。好，那我们回向啊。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
教慈悲置业曼殊势力中心，观音的慈悲普门品开课通启，日期4月27日起至6月15日止，共8堂课，每周四晚上7点到8点半，授课老师陈和明老师。因缘难得，欢迎有兴趣的朋友踊跃报名参加。地址：台北市内湖区康宁路3段99巷10弄2号1楼。报名电话：02-2631-0619，02-2631-0619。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2023年正式开启药师祈福灯，欢迎台南地区大德为重病者点一盏药师灯，敬请亲临分会登记，不受理电话网络报名。联络电话：06-2716616，06-2716616，或06-2716612，06-2716612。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那么修行到底是什么呢？从本质上来说，佛法的修行是精神的训练，就跟运动健身是一个道理。健身锻炼的是物质世界的自己，而佛法修行是对内在世界的训练，一种内观的修持。换句话说，就是朝里面看，看向自己内心的训练。那方法是什么呢？如果要看外面的世界，我们用眼睛以及各种感官去体验经历。但是呢，如果想要看清自己，目的是修心的话，那就需要停下脚步，静下心来去体会和感知。但是有一个问题，这跟我们现在的生活方式节奏都恰恰相反。现在的社会呢，可以说是物质的社会，人们的脚步越来越快，终其一生的去追求那些可能自己也不太确定的目标。从求学到毕业，从工作到家庭，最后大半辈子一晃一晃就过去了，基本上是麻木的去跟着时代社会，跟着周围的人和环境走过了一生。在这样的忙碌当中，都没有来得及停下脚步来看一看，想一想，我们到底做的对不对，有没有意义。那么现在，当我们终于决定暂停一下，去思考和寻求一些答案的时候，其实佛法的修行就已经开始了。随着老师教导的方法，一步一步耐心的坚持修行，试炼自己的心，直到有一天，我们的心就会达到一种既柔软又坚韧，既强大又温暖的状态。这就说明修行有了效果，佛法融入了自心。所以说，修学佛法的第一步就是要静下心来，把目光收回来，不看世界，不看别人，只看自己，就像对着一面镜子一样去观察自己。如果连自己的条件和状态都搞不清楚，怎么可能搞得清楚自己的心？那就更别说是修心修行了。所以这就是为什么
我们要先讲侠满人生难得，这就是认清和了解自己的第一步。那么想要了解侠满人生多么能难得，首先呢，我们要来看看仅是投身为一个普通的人生就有多么的不容易。杂阿含经中有这样一个故事，一次佛陀在极孤独远的时候，随手从地上抓起了一把土，然后就问众人，是我指甲里的土比较多呢，还是大地上的土比较多？大家回答，世尊，指甲里的土太少太少了，大地的土太多太多了，这两者比起来根本没有可比性。于是呢，佛陀说道，我指甲里面的土就好比有形的众生，只有那么一点点，而那些细微细小到看不见的众生就好比大地上的土一样多，数也数不清。同样的道理，那些生而为人，死后再次能够投身为人的人，少得像指甲里的土一样，而世世都投身在地狱、畜生或者恶鬼的众生，多的就像大地上的土一样。所以呢，佛陀告诉我们，前生和后世都能投身为人的可能性，就跟指甲上的土和整个地球上的土相比较一样。如果大家仔细用心想一想，应该能体会到啊，这是什么样的一种概率。那么在六道之中能够投身为人就已经这么不可思议，那要是再想投身成侠满人生，成为佛法修行人，我觉得这个概率啊，可能已经没有办法用数字来形容。在一些教研里面啊，就阐述了不同种类的人生，例如有很多人生属于平凡人生，都是那些不太了解善恶取舍，对人生也没什么太高追求的人。再比如说行恶的人生，像屠夫、猎人、杀手等等。而在所有这些形形色色的人生当中，只有侠满人生才是唯一适合修行佛法的一类人。